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小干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小干是欠钱怨债主，不好怨爸母。这句话意思是讲，一个欠钱阁无爱还的人，总是爱怨叹债主伤过酷刑，吹哨吹甲遐尼急，袂输共借钱拢是债主害的。就亲像有一寡做人囝儿死世，会去怨叹爸母讲是安怎留互因的财产遐尼少。所以即句俗谚欠钱怨债主，不好怨爸母，是在形容拄着问题毋知影爱家己反省检讨，颠倒伫遐怨天怨地怪别人。以上感谢收听。